好，它等一下的话也可以搭配那个一些按键操作哦。如果可以的话，你在选的时候啊，点到起点，好，我们刚刚是这样点一下，点一下嘛，对不对？自己慢慢点嘛，这是很常用的方式哈。那如果说我们现在在选的时候的话，我是要这样子啊。我们倒是希望说，我在选的话可以拉比较正，好，比如说我拉垂直线，或者拉45度角，好。那到时候你可以按住 Shift， 对吗？按住 Shift， 你发现它干嘛？会好像锁到什么？锁到那个我们的这个垂直的地方去，好。所以等于说，如果说现在要点到它的话，按住 Shift， 对吧？你这样拉下来，它就是直的，可以吗？好，你没有按住它就是可以拉斜的，可以吗？你可以比较一下，好。那它的话，如果说你现在移来移去，它是干嘛？就是每次插45度角的方式再跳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大家可以知道一下啊、那以及呢，如果说我们现在选下来之后，好，假设我现在是要切个三角形好了，我现在希望要把它合起来了，可以吗？好，那你合起来的话呢，其实待会你可以按住 Ctrl， 好，跟你按住 Ctrl 的话，你会发现呢，它是多个圈圈跑出来了，那就是干嘛？闭合的意思，好，所以多出圈圈再点左键，它就合起来了，可以吗？好，而且说它的话是以你所选到那个位置的话，这样去合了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有时候你可能在选的话，说找不到那个起点位置，你知道吗？你就按 Ctrl 键，那它就会合起来了，好吧？好，再做一次啊。然后现在我先按 Ctrl 加 D 取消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一样再点一次，比如说这样快速点来点去哈，点点点，我只是要这个面而已啦，哈，这个面向就好了。那就可以呢按 Auto 点，好吧，它就合起来了。好，所以我不用再回来这里啊，不用，了解吗？因为有时候你可能图复杂，或是图太大了，你可能有时候会拉进来看，了解吗？好，就用这一招。好，那同学的话呢，再稍微试一下，所以等于说就是加 Shift， 好，就是45度角，好吧，可以这样拉水平垂直写的。好，Ctrl呢就是可以干嘛？封闭选取，好吧？好，这待会可以稍微搭配的按键，好，来。